Hello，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来聊一聊，在同等的参数规模，甚至在同一个 AI 模型下，当我们选择了不同的底层架构和推理工具，到底能够让它们的速度相差多少？那这个话题我在做 Mac mini 开箱的时候曾经简单的演示过，但在当时刚刚接触 AI 模型，对于不同的 AI 模型以及同一 AI 模型的规模、架构、量化格式等等，那这些参数之间的区别并不是很清楚。当然，我现在也不能说是很了解，只不过是因为部署 OpenCloud 的原因，对此多花了一点时间去学习，然后就发现，对于同一个模型，当调整了以上参数，内容生成的速度就会有翻倍甚至4倍的增长，所以也就和大家来分享一下，也算是对去年开箱视频 AI 模型体验的一个内容补充。好，我们开始。那首先我们先聊一下我用到的电脑和模型。电脑依然用的是 Mac mini M4 版，内存是32G， 模型用的就是千问 3.5 35B A3B。大家看到 35B 也不要觉得我疯了，因为这个模型确实也很有代表性。在去年的开箱视频中，我测试了 DeepSeek R1 每秒输出的 token 的数量，然后说了一个非常浅显的结论。由于14B 模型每秒可以输出15个左右的 token， 而 32B 模型只能输出4到5个 token， 所以就建议大家去选择14B 的模型。那这个结论肯定是非常的粗暴而且片面的，所以接下来的第二个问题，我们就会来聊一聊如何通过去看 AI 模型的参数，它的简单描述来去判断一下是不是适合自己。那模型参数的规模确实很重要，但除此之外，影响使用体验的因素是有很多的。那比如说模型的底层架构、量化方案、运行的推理框架，以及能力类型是否需要 thinking 的过程，是否需要 reasoning 的功能，进而就会影响首次响应时间以及 token 的输出速度等等。像千问 3.5 35B A3B 的这个专家混合模型，其实正好就能说明这个问题，就是模型的大小并不等于你电脑实际运行的负担。那第二个问题，我们就来看一下 AI 模型参数的解析，这个也是我花了很长时间去了解的一个事情。如果说你很了解 AI 模型，那你就直接可以去跳到第3部分测试的对比，去看一下直接的结果。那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我要用到的模型和推理引擎。那这里我就会用一个相对来说比较严谨的表述。那首先它的模型名称就是千问 3.5 35B A3B， 它的架构类型就是专家混合，模型的规模就是 35B， 那激活参数是 3B， 量化方案是4比特。那部署框架分了2种，一个是 MLX， 一个就是 Llama CPP。 那由于需要对比不同的部署框架，同时为了更好的去发挥千问 3.5 35B A3B 这一类专家混合模型的多任务并发能力，那所以在推理引擎方面，除了会用到 LM Studio， 也会给大家推荐一个新的工具，就是 OMLX。 那大家如果说想要详细了解它的技术特点，你就可以用 AI 去总结一下。总之就是它是专为苹果的 M 芯片去设计的，做到了一个极致的速度，同时也有独有的固态硬盘 KV 缓存技术，可以去解放内存，当然这里面也会牺牲一点点速度。总之它是非常适合多能对话的大型任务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拿千问 3.5 35B A3B 的这个模型去聊一聊如何根据模型的关键参数去选择适合自己的设备和需求。那首先我们就是去看模型的名称和参数规模，这个也是最简单和最直观的。那通常大家也都会去了解。比如说我们去看千问 3.5 35B， 千问就是模型的来源， 3.5B 就是版本， 35B 就是模型的参数规模。那比如说模型的名称，像千问 DeepSeek、GML、Minimax、Gemma、Llama 等等，你再去配合版本号，就可以简单的去判断各类模型的特点，然后再结合自己的使用场景，就可以去选择。而像 9B、14B、32B 这样的参数规模，就是直接和显存去挂钩的。当然，由于苹果的 M 芯片它是统一内存架构，也就是直接和内存挂钩。那这里就有一个简单的换算公式，当然这个公式肯定是简单的，也没有考虑很多因素，只是方便大家去做一个参数规模和内存的换算，也就是你的内存或者说模型权重的占用，它是相当于你参数的规模乘以每个参数的位深，然后再除以8。比如说我们的32B 模型量化方式是4比特，那我们所需要的内存就是这样来计算的
32乘以4除以8等于16G，也就是说我们至少需要16G 的内存。当然我们跑内存的时候，不仅是需要模型去占用内存，包括我们的推理引擎、图形界面以及我们的电脑都是需要的，所以我们也要去综合考虑，也要给自己的电脑内存留够足够的空间。那无论如何，我们去做这样的一个换算，像9B 的模型，那我们大概就是需要用到6G 的空间，14B 的模型就是需要用到10GB 的空间，32B 模型大概是需要用到20GB 的空间。那回到我们刚才的问题，那如果说你的电脑，比如说像我们的 Mac mini 最常见的内存就是 16G、24G 和 32G 这3个内存，那你在使用 Mac mini 的时候，你就要去结合你模型占用的内存，再留够足够的余量，就能够选对合适的模型规模，也就是我们之前对应的，如果你是 16G 的内存，你最好就去选择 9B 的模型。当然你想去跑 14B， 那你就不要去干别的事情了。24G 的话，可能跑 14B 体验会稍微好一点。那像我这个 32B 的 Mac mini， 通常来说也是跑 14B 是最好的， 32B 就比较勉强，因为后面也会讲到你不仅模型要跑得起来，而且你模型跑得快是要受到其他因素的影响的。当然这里也要大家注意一下，我们的模型在实际的运行中，像 KB 缓存它会随着你对话的增长去额外的吃掉数 GB 的内存。那这里也就是说，你只留够大概几 G 的内存留给电脑是不够的。如果你是压着你内存的上限去跑你的模型，那你通常跑一段时间就会出现内存溢出的情况。好，那第二个问题我们就聊一下推理的速度和内存的带宽。模型的参数规模、位深和电脑内存的大小，它是决定了模型能不能跑起来。但是决定你的模型跑得快不快是有一个重要因素的，就是内存带宽。比如说我的 Mac mini， 它用的是标准版的 M4 芯片，内存带宽就是120GB 每秒。那这里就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公式，后面我就不说了，我这个公式都是非常简单的，不考虑其他因素的，简单的去做一个换算，就是我们的推理速度，也就是每秒的 token， 它就等于你的内存带宽去除以模型实际运行的大小。那我们再回到我们刚才的表格，比如说像我们 9B 的模型，它实际占用的内存是 6G， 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120除以6，最后就得出了20这个数字。那以此类推，像 14B 就是等于12 token， 32B 就等于6 token。 然后我们再来想一下，这个数据是不是跟我们在开箱的时候去做测试的时候是比较接近的，像 14B 的模型跑到了15 token， 然后 32B 的模型跑到了4 token。 那当然这里也要去说一下，这个只是一个简单的类比，在实际的运行中，推理速度它会受到像计算单元、KB 缓存访问模式、Batch size、并发数、像框架的优化以及缓存命中率等等多种因素的影响。所以这里也只是简单粗略的去理解为，模型越大，占用的内存越多，对内存带宽的压力越大，推理的速度也就会慢慢的变慢。所以当我们想用 Mac 电脑去部署本地的 AI 模型，通常是要考虑2个关键因素，第一就是你 M 芯片的版本，第二就是你内存的大小。那第3点我们就来聊一聊模型的运行逻辑和稠密程度。当我们去看到千问 3.5 35B A3B 这个模型的时候， 35B 我们很好理解，就是模型的物理规模。那 A3B 代表什么？那这里 A 就是英文 activate， 也就是激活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个模型总大小是 35B， 但每次对话它只执行其中的3B 参数来去进行推理，就相当于你用了一个模型智力是 35B， 但实际只有 3B 最关联的参数在运行。这个你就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拥有了350亿知识储备的一个专家库，但是当你去问到具体问题的时候，它只会派出最专业的30亿参数的专家。那这样就既保留大模型的大脑，同时也有小模型的语速。当然了，这个也是一个简单的比喻，并不严谨。所以这个也就是我在刚刚接触模型的时候比较困惑，或者说比较容易忽视的一个参数，就是模型的稠密程度。那我们的模型参数其实是分为全量推理的稠密模型，也就是 dense 模型，以及只有少量相关参数参与推理的专家混合模型，也就是我们经常说的 MOE。那2类模型其实没有好坏之分的，稠密模型通常会在稳定性和一致性更好，
那像专家混合模型，它在推理效率和扩展性上就会更有优势。那只不过说，对于我们这种经常使用家用电脑部署模型的人来说，专家混合模型会更适合一些。好，那我们继续去做算术。那在标准版的 M4 芯片上，像这种 35B A3B 的模型，它的理论推理速度是多少？我也是列了一下，前3个就不用说了，分别是 9B、14B、32B。那后面像 A3B 的这个模型，它理论的推理速度是能够到80 token 的。好，那说到这儿的话，为了保护一下自己，同样是要做一个补充说明。虽然我是用 A3B 的大小来去计算速度，但是对于 MOE 的模型来说，激活3B 参数并不等于你运行的时候就是3B 模型的速度，这个是有差别的。同时，它会受到像路由开销、内存访问、KV 缓存等等各种因素的影响。那大家也可以去记一下80 tokens 每秒这个数据，因为一会儿在 OMLX 的基准测试里面，你会发现它的单线性任务，它的 token 数是47，而到了8线程，也就是最多的并发，它的 token 可以达到93。那数据之所以会有一个上下这么大的波动，那一方面也是体现出了像千问 3.5、35B A3B 这一类的专家混合模型，它在多任务推理方面其实是有更大的发挥空间的。另外一方面，也和 OMLX 它独有的固态硬盘 KV 缓存技术也是相关的。那除此之外，像 M4 芯片的 L2 级的缓存也有关联。总之吧，这个因素其实是有很多的。我个人觉得，对于刚接触的朋友来说，可以先去建立一个电脑配置和模型参数简单的换算关系，然后你有精力的话，再去花时间去深入研究。第4点，我们来聊一聊部署框架和推理引擎。在前面我们选对了电脑，选对了模型，那同样的选对模型的部署框架和推理工具也非常的重要。对于像千问 3.5、35B A3B 的这类模型，我后面会对比2种部署框架，也可以让大家直观的感受一下对推理速度的影响。第一种就是基于 JJUF 通用格式的 Llama CPP， 那我用了大家最常用的 Ollama 来下载，同时为了去看一下生成的速度，也用了 Anything LLM 来加载，方便去展示相关的数据。第二种就是对苹果的 M 芯片专门优化的 MLX 框架，那我分别是用了 LM Studio 和 OMLX 来演示。那这里需要说明一点，因为虽然同样是4比特的千问 3.5、35B A3B 模型，但是 JJUF 和 MLX 的量化精度还是有区别的。这里可以也说一下，像 JJUF 的典型代表，那就是 Q4KM 这种框架，就属于对模型的关键部分进行6比特量化，然后对非关键部分去保持4比特，相当于是采用了一种混合精度。那 GPU 在计算的时候就需要频繁的进行非标准位宽的转换，那这种减压开销，那对于非原生的支持框架就会显得拖累了速度，可以这么来理解。那像 MLX 则是原生4比特量化，也就是全量4比特，那这种就可以让苹果的 M 芯片直接调用模型参数，那无需去寻找和翻译，那它就可以让 Mac 电脑去运行模型的时候，内存访问的效率更高，调度也会更加的贴合 M 芯片。这也就是很多人在用 Mac 电脑的时候一定要去首选 MLX 模型的原因之一。大家要记住，如果你用的是 Mac 电脑，就去选择经过 MLX 优化的模型，也就是带有 MLX 标签的模型。好了，模型的介绍我觉得就差不多了。如果说你能够抓住以上4点，应该就能够相对比较全面的去了解一个模型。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模型部署的对比测试。那在这一次对比测试里面，我就用了4个工具，刚才也说到了，分别是 Ollama、Anything、LM Studio 以及 OMLX。那下载的模型有2个，分别是 JJUF 和 MLX 的千问 3.5、35B A3B 4比特的模型。那测试的问题主要是3个方面，包括 token 的生成速度、首次响应时间以及多轮的重载测试。那最后我也会补充一个测试，就是由于我选择本地部署模型的目的之一就是使用 OpenClaw，所以我也对比了一下
像千问 3.5 35B 和千问3 Coder 30B 这两个模型的区别。那如果说你和我一样想用 OpenClaw 去开发网页，或者说应用程序，或者说专攻编程类，有可能后面的这个千问3 Coder 这个模型就会更好一些。我们来看一下，刚才的时候每秒是15个 token， 就按15.5个 token。那我们换到针对 Mac mini 优化的模型，思考基本上是立刻就完成的，也就是只想了3秒。那我们刚才用通用模型的时候，它大概要想了差不多1分多吧。输出的 token 大家也可以看得到是35个 token， 也就是基本翻倍了。因为刚才是15.5个，现在是35个。如果每秒能输出30多个 token， 其实你在使用本地模型就体验是非常好的。而且这个模型占20G 的内存，对你一个32G 的 Mac mini 来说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压力，它给你留够了10个G 的空间，可以去做正常的操作。当我们去看一个模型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就以质谱 4.7 的这个模型为例，你可以发现它是有2种格式的，一种就是通用格式，也就是 JJUF， 另外一种就是针对 Mac 电脑优化的 MLX。 那我们就可以发现，对于 Mac 电脑来说，同一个模型优化和不优化速度基本上是能差1倍以上的。那这1倍速度差别就有可能是能用和好用之间的差别，特别是刚才给大家演示的像现在比较新的，也就是千问 3.5 的 35B A3B 的这个模型，这个模型其实是非常好的。但是如果你按照每秒输出15个 token 来说，它就是一个能用的模型。但是你换成了针对 Mac 电脑优化的格式，也就是 MLX， 它达到了每秒35个 token， 就是一个非常好用的模型了。无论你是直接在本地聊天，还是去部署 OpenClaw， 这个速度其实都是能够正常去使用的，差别不大，略过。好，这是第3轮第3点的多轮重载测试。那在这轮测试，除了去看10个问题的生成速度，另外也要去看一下 token 的缓存数量和缓存效率。那仅仅是10个问题之后，就已经有了14万的 token， 缓存是到了11万。那这就相当于是用硬盘空间替代了内存，省下了至少1到3个G 的空间。那这里大家就要了解一下，固态硬盘的速度它是慢于内存的。尽管固态硬盘节省了宝贵的内存空间，但却会牺牲一点点推理的速度。不过在多轮的长线问答中，能够让系统运行得更加稳定，显然是更加划算的。多轮重载测试，也就是 OMLX 的优势。它这个测试原理是什么？就是你问他一堆问题之后，在最后一个问题问他一个非常简单的属于第一个问题里面的一个知识点，然后看看他多长时间能够回答你。说白了就是看看他能不能去缓存之前对话的记录，因为你重新读一遍和你有缓存，那处理的速度完全是不一样的。所以前面都是在浪费时间，只是为了让他去多产生一些对话的内容。好，这是第9个问题也结束了，我们可以看一下。那现在缓存效率是 75%， 总 token 已经处理到了11万了，缓存也到了8万7， token 的生成又降了一点点。第10个问题其实问的是第一个问题里面的一段话，我们来看一下。带 thinking 模式确实很麻烦啊，如果没有思考模式应该就马上出来了，结果他在这儿想半天。你看他其实已经得出答案来了，还在这儿想。好了，出来了，这就是最终的一个结果。那最终缓存到了 77%。 好，那这就是它的一个表现。那我现在换一个模型，我现在换成 LM Studio， 同样是把这10个问题甩一遍，新建一个聊天。我们来看一下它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表现。好，最后一个问题，我们看看它有多长时间。我是05秒开始发这个问题的，看一下，现在已经过去1分钟了，已经比刚才的40多50秒慢了。
而且现在还在处理提示词，因为它要翻，一直翻之前的。可以看到现在已经有将近20万的 token 了，所以处理起来肯定很慢，因为它每秒能处理多少呢？100多。好，现在开始 thinking 了，差不多过了1分30秒 ，thinking 很快，用了14秒就出来了，也就是用了接近1分45秒左右把答案给到了。如果你单看它的 token 输出的话，好像也并不是特别的慢，响了将近90秒。好了，这就是一个对比的情况。好，我们来看一下多任务并发的基准测试。因为我现在 OpenClaw 并没有做好配置，没有办法去实测，我们就用一下 OMLX 它自带的这个功能，我们可以来看一下。那我们在做这个测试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现在这个界面有点不一样，距离我之前做视频已经过去快1周了。现在 OMLX 它又升级了一个版本，到了 0.2.18， 所以界面会有一些不一样，但差别不大。这里面我们主要是要看2个数据，其他的你愿意看就看，一个就是每秒输出的 token 的数量，另外一个就是首次响应的时间，也就是 TTFT， 主要是看这2个数据，再结合我们的多任务并发，我们看看这个数据，因为我们刚才是测试过的，像天问 3.5 35B A3B 的这个模型，它大概单线任务是能够跑到每秒35到37个 token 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理论值是多少。我们直接运行基准测试，这儿我们稍微等一下，我就先暂停一下。好，现在测试已经结束了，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数据。在上一个版本的测试里面，这个数据跟它差别是有点大的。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老版本的测试数据，这是上一个版本的测试数据，可以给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是 0.2.9， 现在的版本是 0.2.18， 这是2个版本的数据。那差别是在哪儿？在新版本里我增加了图片测试，所以这2个数据会有所出入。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如果只有文字测试是一个什么样子。那可以看到，首先是单任务它的输出提示词都是47，这个基本是没有变化的。但是在并发任务，在2倍、4倍、8倍和新版本其实是有很大的差别的。我们先看老版本啊，如果说不包含图片测试的话，那在我看来，一个比较理想的数据其实就是在同时做2个任务的时候是比较合适的。这个时候它输出的提示词是72 token， 那我们再除以2就是36 token， 等待的时间是 4.9 秒，也就是接近5秒的时间，这就是一个比较合适的时间。因为如果你再往下走，比如说同时进行4个任务，总的提示词的数量其实是并没有增长的，但是首次响应时间就已经翻倍了，平均到每一个任务就不到20个 token， 也可以接受，但并不是特别的多。你可以看加速比这一款，它是加了 1.5 倍， 1.5 和 1.6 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变化，所以我们同时进行4个任务是没有什么必要的。虽然它也能同时进行8任务，可以看到平均8任务的时候，提示词就到了93 token， 平均到每一个任务应该是 11.25， 大概是只有 11.25 token， 这个速度就比较慢，而且你平均等待的时间到了20秒就基本不可用了。我个人是比较建议你直接同时进行2个任务就可以无论是它的输出速度还是等待速度都是能够接受的。那你可以看到相同提示词和不同提示词速度变化并不大，也就是我们如果同时进行2个任务，我们的推理速度是能够有 1.5 倍的一个加速的，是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那我们再回到新版本，我直接把它关掉，我们看一下新版本。新版本增加图片提示词以后，其实这个数据就开始下降了。我们同样以2倍为例，我们先看1倍，1倍从47就降到了45，这个变化并不是特别的大，因为它的计算量其实是有冗余的。但是到了2倍的时候，你就可以发现它的加速比就只到了 1.49， 看起来变化不大，但是就从72降到了67，但是也还可以，因为平均到一个任务大概就是30几，33.5和36差别就不是特别大。但是等待时间可以看见，就是首次响应时间就已经从5秒提升到了9秒，其实9秒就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长的时间了，就不是特别的好。
但也能接受。但是再往下肯定就不行了，因为到18秒或38秒等的时间就太长了。所以无论你增不增加图片的分析，同时进行2个任务，应该就是我这台机器使用千问 3.5 35B A3B 模型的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也就是说，我可以用这个模型同时让2台小龙虾然后进行工作，这样就比较的不错啊。这就是多任务并发的一个情况。最后我们来看一个我临时新增的一个想法，是不是综合模型就能干所有的事情，或者说它适不适合写代码？因为我使用 OpenClaw 一个很重要的需求，或者说一个很重要的场景，就是去想着去开发 APP 或者说开发一些小工具。那这个时候我就会发现，在测试的时候，千问 3.5 这个模型就不是特别的好，我就换成了千问 Coder 这个模型给大家来看一下。如果我们问到它同样的问题，比如说去写一个贪吃蛇的小程序，它的速度怎么样？那我们来看一下。等会儿我们同样用千问3 Coder 这个模型，让它去写一段代码，也就是我们第一轮测试的那个代码。大家来可以直观的感受一下它的速度怎么样。它是没有 thinking 这个过程的，直接就给出代码了。事实上我们写编程的时候也是不需要 thinking 这个过程的。我们一样来看一下它内存的占用情况，占了大概17G 的内存，没有什么压力，还有4GB 的空间。好，现在结束了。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速度，可以看到 token 生成的速度是每秒29个。然后我是在做这个测试的时候，我又发现了一个它的变化，因为刚才我们也讲到了 OMLX 它是升级到了新的版本。升级到新的版本以后，我发现它在注释里面就多了一个功能也好，应该是多了一个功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句话，它正好就是针对千问 3.5 35B A3B 的这个模型的。大概意思就是说，这个模型它其实是允许 thinking 这个过程的，这样就会导致你在写代码的时候就会导致中断。那这个时候你最好它在它的设置里面就多了一个功能，你看在设置，在聊天选项里面，你就可以把 enable 改成 false，大概是这个意思啊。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后台，就是在设置里面设置的模型设置，我记得以前模型设置里面是没有这些功能的，但是它现在有了。我们可以先把这个模型卸载，卸载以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千问 3.5 35B A3B 的这个模型。我们点开设置，在设置里面就是这儿聊天模板参数，它是能够增加这个 enable thinking 的这个参数的，就是你在添加这儿，如果你没添加过，它是多了一个这个，你把它添加这儿，它默认是 true， 你改成 false， 然后点击强制保存。那这样的话，它就没有 thinking 的这个过程了。你可以看到它的 thinking 就变成 false 了。这个时候我们去加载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是不是就没有了。我们新开一个对话吧，我们重新加载一下千问 3.5 这个模型，我们还是这个问题，我们让它去写。我们来看一下，就已经没有 thinking 的过程了，就跟 Coder 这个模型一样，就直接就输出了。其实这样会比较好一些，因为事实上我在做多轮的重载测试的时候，前9个问题经常就会出现，因为思考就会出现2种情况。第一是它不断的在思考，其实思考内容是在重复；另外一种就是思考着思考着它就中断了，我就要去反复的去提问，只不过是那个过程很长。当时我做那10轮问题的时候每一个模型做这一轮大概就要耗时1个小时，所以我把中间的这个过程省略掉了。其实中间是出了很多问题的，所以我们在用模型去写代码的时候，要么你就取消它 thinking 的过程，要么你就换一个模型。特别是对千问模型来说，只要是它带着 Coder 系列的，其实都是专攻编程的，可能会更好一些。当然如果说你应用的场景比较复杂，有可能你用 3.5 这种综合模型会好一些，这个就看大家自己的选择吧。好，这个也结束了。我们回到仪表盘，我们看一下千问 3.5 30 29，差别并不是特别大，大概都是这样的一个速度吧。它们都是一个 A3B 的专家混合模型，所以整体的速度应该是差别不大的，好吧？我觉得这个测试可能就是给大家做一个提示，你还是要根据自己的使用场景去选合适的模型。其实我并不是很想给大家建议因为每个人的需求是不一样的。经过这一轮学习之后，我后面就会进入到OpenClaw 的实质的部署阶段了，因为之前只是尝试了在
VPS 里面做远程部署，但是那种方法其实也有很多问题啊，经常会出错。我现在也在想用本地部署和放弃 OnePanel 部署，我可能还会用 Docker 去做部署，这2种方式我再来看看哪种方式更适合自己，这个后面再说吧，反正事情要一步一步的做。好啦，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这期视频我其实是做了2次，文案也重新改了好几遍，估计大家也能够从测试里面看出来。本来我只是想做一个简单的对比，包括不同的模型、不同的工具到底哪个更快，然后方便选出最合适的一个用在 OpenCloud 上面。我就发现我对 AI 模型的理解其实很多时候都是似懂非懂，似是而非。前2天我看到去年的 Mac mini 开箱视频底下还有人在留言说那个视频帮到他了，那这又让我有了一种负罪感。也正是在回复这个朋友的时候，让我坚定了重做这个视频的决心。也正是如此，我就发现 AI 并不是一个选对参数就能够搞定的东西，它更像是一套系统的工程，模型、量化、推理引擎、硬件的架构，再结合实际的需求，每一个选择都会影响你最终的结果。按说到这里，我应该给出一个标准答案，比如说像日常聊天、分析报告、开发软件等等，什么场景应该用什么样的模型，用什么样的推理工具，去配置什么样的电脑。但是当我真正写完了这篇文案，我就反而觉得固执的去寻找固定答案，反而是一种执念。法无定法，定法非法，修世间法不如修心法。哇，挖点悬的，对吧？放在 AI 这里其实就很好理解。那今天最优的模型、最优的框架，可能放到几个月之后就会被替代。你当前最适合的方案，你去换一台机器，换一个场景，换一个模型，可能就完全不一样。所以比起记住用哪个，更重要的去理解为什么它放在这里更合适。那所谓的去修心法，我的理解就是，如果你把 AI 当作思维，那你就试着用 AI 的方式去理解问题、拆解问题。如果你把 AI 当作工具，那你就把它拿在手里，用到极致，去发现问题、解决问题。那前者是认知的升级，后者就是效率的放大。那在信息爆炸、思维日新的今天，参数会过时，模型会淘汰，但你的理解却不会。那希望这个视频能够帮到屏幕前的你。如果觉得有用的话，可以关注一下我的频道，也可以收藏、点赞、评论、转发，一键3连。那就这样，拜拜。